在某个时刻，这一切开始自然而然地发生。我们甚至会失去我所称的灵性世界。因为灵修这整个观念本身就是一种杜撰。在某一段时间里，它或许是一种必要的杜撰，但尽管如此，它实际上还是一种杜撰。到了某个时刻，所有的杜撰都会瓦解和消失。这并不是说它们没有任何用处，它只是意味着我们看到万事万物都是透明的。我们看到就像佛陀所说的那样，万事万物都是无常的，万事万物都是短暂的，万事万物都是梦幻泡影。我们最终认识到，就连我们最了不起的觉悟，最非凡的醍醐灌顶的时刻，事实上都是不生不死的无限之境中的南柯一梦而已。这几乎像是我们认识到，就连一个人自己的伟大觉醒，也只是另一个从未发生过的梦而已。尽管如此，我们还是能够感觉到辉煌灿烂的实相，感觉到遍存万有的辉煌灿烂的临在。正如我已经说过的那样，这种单纯自然的状态很难用语言来描述。正如我已经提到过的那样，描述它会带来潜在的危险，因为这种描述很可能会变成另一个意象，另一个目标。但是这种完全自然的存在状态迟早都会来临。当它来临时，那种感觉就像是一个人已经超越尘世了。心经中这样说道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我们的觉醒会带领我们超越一切，它甚至会带领我们超越觉醒本身，更不用提那些形形色色的灵修法门或宗教了。在过去，他们或许曾有助于推动意识去超越他对形体的固着与认同。我们或许会认为，当意识已经进化到足以摆脱梦境状态的引力时，一个人就再也不会回到尘世中来了。你也很可能会想象这个人会逐渐消失在超然的雾气中，但这并不是最终结局。当我们彻底放手，完全把自己奉献给真理本身时，我们会发现我们所放下的那个东西，二元梦境，我们认为自己所是的那个人，我们认为真实不虚的生活，正在以一种全新的方式召唤我们。我们发现自己以一种简单平常的方式再次回到生活中。我们必须先离开，然后才能重新回来。正如耶稣所说的那样，我们必须在世间，但不属于世间。也就是说，
我们要活在世间，但不被世界所束缚。我们愿意再度投生为人，但这一次是有意识且心甘情愿的投生。